过激地法院又会决议者，中央行政机关应即立即决议办理啊。怎么会有权利？没有，没有，来。第一个，这个后面争议是不是在解决前面的争议？这个是不明显。不是啊，那你不然你就加上行政机关。你看，你看，中央行政机关，中央行政机关又不是总统府哦，不是总统哦。我跟你讲，现状。现状有没有经过前面也没有，对不对？后面经过立、啊、还没有经过立法院院会决议的，搞不好委员会跟你决议你就停下来了、啊。这个还要经过立法院院会决议，监口去必经嘛啦，应该必经嘛，跟他演嘛。现在很多委员会说啊，你们哪个就听一点呢？有什么不好？有什么塑造一个立法院来作为一个处理？刚讲啊，如果立法院跟立法院是国民党过半。那行政院是对，所以可能在一些争议的处理，然后立法院决定还是得这样。如果蛋就有学，就有前后啦。对，若没有学，那为什么会有没有前后？你想看嘛？那个时候大家都在吵，比如我总统当选人办公室，我干嘛就不对？那你更不一定要，你协商也不一定有开协商啊。但是立法院这个时候就已经跳出来说，要么就停止，要么就继续进行。那个时候有什么关系？所以能够挡得住那个立法院在事中事前都表示意见，那、啊、现状就是如此，对不对？所以我会才会讲说不要写蛋，其实我承认啦吼，你安尼讲我多个蛋子差啦，对啦，这立法文字上跟前面的关系就不是那么的直接，不是那么的直接啦，蛋是比较直接啦，哎啦，但是不要写蛋啦，因为你写蛋就很奇怪，变成立法院又被绑住了，说哦，我首先买回再进过黑啊，我应该。这三个步骤是。如果立法院会也有可能不处理啊，也有可能我嘛不会查吧，哦，我呢你两个去查就没办法了，也有可能。洛的意思是说，也可以立法院就不处理，对啦，对，这一字之差，差这样对啦。就法制化吧，反正现在专利也是这样子。嗯。你可能协商半天，立法院就不想理啊。尤其我跟你讲，如果新总统当选跟立法院不同党的时候，这个会更玄妙。这可以加强说，旧总统哈、哦，即将卸任的总统，他要贯彻他的职责，内容有口脸，哎，对啊，将来都有可能发生的，都有可能。哎、总统跟新的国会，你在领了后，以后真的什么都有。或是总统跟新的国会不一致，以后应该是归在我们本职场。我前我们对啊，我们被规划的机会远大于他们被规划的机会啊。所以啊，我们是客观讨论，快结束了，快结束，剩下第九条而已。你来刚好可以完成。哎，你来的。快写。我过个场。中央行政机关啊，这不是总统。没对呀、啊，哎、欸，我已经发了，你不是总统啦、啊。我们已经，我马上我两下中。机关不是的，立法院不可能去写说，因为决议总统要總統对嘛，所以我已经写了总统应即不中央行政机关嘛，我们行政院就对嘛，啊、就没有包括总统，沒有包括总统了嘛，总统的职权是被排除。那如果写总统，你们一定说违宪啊？没有排除啦，就限制。这个是后面修正的吗？没有，后面还有再修正，再修正。应对啊，不是写总统哦，就是对于有争议的话哦。如果立法院觉得行政院不应该做什么，那就停掉。就立法院决议啊，不一定会停。对。对啊。说立法院决议要停啊，谢谢。那就应该。决议要停就对，就是依决议办理。所以他决议有可能要举行。对啊。总统需要这样。因为他跟需要这样，那之前我们就给他过啊。有没有意见？从这边开始，就是其实要这样子去进行一下，然后他们就能到中央，总统当选，人民真的会聚焦在哪些？因为这个决议，他只可以增加这个决议，那这第二项，这不能只有一项，这个这样的话才有有，那是第二项，总统当选。那所以就但是这样子，那如果这样子，总统当选对，就有这样子，那这个不要。那这个东西，其实我坦白讲，定不定时也没有。学生会面对。那这样的话。
面这个是刚刚帽子都已经拿掉了，这里也拿掉了，没有，他就讲说交接期间就是定在那个时间里面，说这边还是八点，就公啊，前面有定义的，前面有就是公告了，不是这个了，不是公告，刚刚已经讲了，我们拉到公告，这样也比较好，符合前后一贯。总统大选就有重大争议性政策，啊，这个要留着，就有重大争议，因为那个不一样。争议啊，好啊，就不要争议了，好啊，好啊，就有对有重大就重大政策，啊、有也不用了，那如果是那个就重大政策就好了，有因为这样文字上要拿就重大政策，就重大政策，不用有，有这样文字就不对了，然后送给交接小组，由交接小组协商司。就这样，对。不知道呢，他说共还是他没有到这里去，不是还有吗？结到底还有没有？郭委员，我为什么觉得是国民党？有几个原则，第一个，几个学者专家希望说这次的立法是最小力量的概念。第二个，毕竟520之前，马先生现任总统还是总统，所以一开始权力原则一定要对现任总统要予以尊重。但是我们保障副总统，对对对。那至于我的意思是说哈，像那个交接小组实际上运作，那个像那吴崇礼吴研究员讲说，整个总统的职权的交接，事实上的层面很广，它有从政策性的交接，一直到事务性的交接。那如果像交接小组，我比如讲像交接小组，这个整个法条都没有法则哦。像这次像张炳生，他的那个有外降电价问题，照理讲他可以拿到交接小组实际运作，可是他没有拿到交接小组，他直接跑去经济部，你只好认。像对对对，但是你就是规定在这里面的，现行没有法律规定，但是放在这边交接小组里面，他如果不遵守，你也没有办法。这个法律就是大家都不遵守，本来就都没有那个啊，没有法律。所以我的意思说，像国民党版的，基本上在讲，这个从头到尾就是没有法则的。
好，我现在请他们，我现在来宣读，好不好？不会了，不会了。好，我们现在继续开会哦。那么，因为我们在程序上面还有两个，这个新的赵天麟委员跟这个赖瑞龙委，赖龙委员的这个提案还没有宣读，我们一边好不好？好，我们现在请宣读条文。名称部分，委员赖瑞龙等十六人提案为总统职务交接条例，委员赵天麟等十六人提案为总统交接条例。委员赖瑞龙等十六人提案第一条，为建立政党轮替职务交接秩序，使总统、副总统当选人得以当选身份，为就职前之准备，以确保国务衔接及维系国家安定，特制定本条例。委员赵天麟等十六人提案第一条，为使总统、副总统当选人得以当选身份，为就职前之准备，以确保国务衔接及维系国家安定，特制定本条例。总统、副总统当选人只经中央选举委员会依法公告当选之日起至宣誓就职日为止之总统、副总统当选人。委员赵天麟等十六人提案第二条与赖瑞龙等人提案同。委员赖瑞龙等十六人提案第三条，本条例之主管机关为中央选举委员会。委员赵天麟等十六人提案第三条与赖瑞龙十六人提案同。委员赵天麟等十六人提案第五条，总统、副总统当选人自中央选举委员会依法公告当选之日起，应比照现任正副总统规格礼遇与保护，其所需车辆人员由主管机关负责或协调相关机关之应，前项礼遇与保护之相关规模及办法由主管机关定之。委员赖瑞龙等十六人提案第四条，为办理本条例所定交接事宜，总统当选人与总统协调后，即由总统当选人与总统各自指派五至七人共同组成总统交接小组办理交接事务，行政院及各部会比照前项办理。委员赵天麟等十六人提案第四条，为办理本条例所定交接事宜，总统当选人与总统协调后，即由总统当选人与总统各自指派之相关人员共同组成交接小组。委员赖瑞龙等十六人提案第五条，总统、副总统当选人自总统办理就职前之准备事项，总统、副总统当选人办公室必要时得调用人员办事，被调用人员如系公务人员，应依法办理借调。委员赵天麟等十六人提案第六条，总统、副总统当选人自中央选举委员会依法公告当选之日起，得成立总统、副总统当选人办公室，办理就职前之准备事项。总统、副总统当选人办公室必要时得调用人员办事，被调用人员如系公人员，应依法办理借调。委员赖瑞龙等十六人提案第六条，国家安全会议及国家安全局得向总统、副总统当选人及其所指定之人员提出简报，总统、副总统当选人或其所指定之人员得就第一项各机关主管业务提出询问或要求调阅非机密之相关文书及其他物件。委员赵天麟等十六人提案第七条，中央政府各机关总统当选人或其所指定之人员得就第一项各机关主管业务提出询问或要求调阅相关文书及其他物件，政府机关及其所属单位应于三日内提出，不得拒绝。委员赖瑞龙等十六人提案第七条，总统宣誓就职日应移交之事项如下：一、硬性；二、有关国家安全、国防、外交、两岸之相关档案及其附件；三、总统府文件档案；四、交代月份、截至交代日址与月报相同之会计报表及其存款；五、进行中之重要案件；六、中央各机关所属人员名册；八、其他重要文件档案。违反前项规定，如涉及刑责者，应即移送司法机关侦办。委员赵天麟等十六人提案第八条，与委员赖瑞龙等提案第七条同。委员赖瑞龙等十六人提案第八条，
总统、行政院院长及行政院所属各部会首长，自总统、副总统选举投票当日起，至其离职日止，不得任用、迁调或提名下列各款人员：一、中央机关内资检任或相当于检任级之公务人员；二、公营事业具官方股份之民营事业，政府指派代表出任之社团法人或政府捐助财团法人之负责人、理事、董事、监事；三、其他依宪法或法律由总统或行政院院长提名，经立法院同意之人员，违反前项规定者，其任用、迁调或提名无效。但若第一项各款人事任命等16人提案第9条与委员赖若仁等提案第8条第一项、第二项同，委员赖若仁等16人提案第9条自总统、副总统选举投票日投票当日起，除立法争议性政策、命令、预算及尚未生效之法律等，均应暂停执行。四、总统、副总统当选人就任后，使得处理。中央行政机关于执行前项经立法院通过之预算及政府经常性支出，除经总统当选人认定之争议性预算外，其余预算之执行应以月份比例分配为原则，或依契约进度拨付经费。委员赵天麟等16人提案第10条，自总统、副总统选举投票当日起，除立法院已通过之法律预算及政府经常性支出外，经总统当选人认定之争议性政策、命令、预算等，均应暂停执行。四、总统、副总统当选人就任后，使得处理之。前项认定之成立，由总统当选人或总统当选人办公室向第4条锁定交接小组提出后，即成立之。中央行政机关于执行第一项经立法院通过之预算及政府经常性支出，除经总统当选人认定之争议性预算外，其余预算之执行应以月份比例分配为原则，或依契约进度拨付经费。委员赖瑞荣等16人提案第10条，总统连任时不适用本条例之规定。委员赵天麟等16人提案第11条，总统连任时不适用本条例之规定。委员赖瑞荣等16人提案第11条，本条例施行细则由主管机关定之。委员赵天麟等16人提案第12条，本条例施行细则由主管机关定之。委员赖若仁等16人提案第12条，本条例自公布日起施行。委员赵天麟等16人提案第13条，本条例自公布日起施行。宣读完毕。好，跟大家做一个现在的这个状况的说明啊。刚才我们通过的民进党第一条，依民进党党团提案通过。第3条依民进党党团提案通过，第5条，依顾立雄委员等5人，提案修正通过。但是那个，大家请看9之一啊，顾委员提案的第2项的第2行办公室那个室应该是物质了哈。好，我们就把那个室改过来哈，是照林威洲委员等4人所提修正动议。这个所提的提案修正通过，好，现在到第9条，第9条你们谈好了吗？我如果把这个条文再念一次啊，看各位有没有意见哦。第9条第一项，总条约或签署台湾地区与大陆地区人民关系条例锁定协议前，应先咨询总统当选人之意见。这是第一项，第二项。总统当选人就重大政策预算得拟具书面意见，送第4条锁定交接小组，并由交接小组协商之。若经立法院院会决议者，中央行政机关应即依其决议办理。好，
请问各位同仁有没有意见？来，哪个部分的意见？立法院哈，当然这个决议的是，其实哈，这个有一点已经超越这个行政权了。哦，那至于说那些什么重大正义政策啦、预算啦等等这些哦，这个我相信这些有的已经哦已经逾越了，就是我们宪法所赋予的这个权限部分哦。我想国民党团我们还是持这个。是这个保留意见的，就是我们希望说能够未来送出，你要是说要急着要送出去的话，就我们送出去以后再来做协商啊。请顾委员。哦，就我了解的话，那现在应该是国民党团对于第一项应该是没有意见嘛。那第二项的部分的话，行政院或者总统府这边看看能不能跟国民党团这边了解一下我的理解是，就总统当就第二项的有关总统当选人就重大政策预算得拟具书面意见送第四条锁定交接小组，并由交接小组协商之，一直到这里是都没有意见吗？我觉得要新增就是有个重大争议那个部分是要新增的重大争议，因为新增又会跟争议一样，又会认定的问题了。怎么样叫新增？什么叫争议？那所以现在唯一有争议的只有后面的最后一句，就是若经立法院院会决议者，中央行政机关应记依其决议办理嘛，应该是只有这一句嘛。那是不是如果前面都没有问题，我们是不是我不太清楚这个议事的程序？那至少前面的这个部分是都没有意见。那对后面的这一句，那看主席要怎么处理的问题嘛，是不是这样的？如果第二项就是来林委员。那就把后面那一句整个删除掉就好了，这个就符合学者他们所说的，就是说我们要有一个交接条例，要让当选人能够参与语文国政，就是说能够表达意见也能够听，但是并没有约束力，说我可以叫你怎么做或叫你不做什么，就是当选人他可以语文国政表达意见，尤其是直接对总统、现任总统哦，这个是没别人是没有这个权利的，只有当选人有这个权利，好、哦，可以去表达意见。但是呢，他没有权利做什么呢？指挥现任总统说你不能做这个，也不能叫现任总统说你要做这个，他还没有那个权利。所以我觉得第一项就是列出来的这几条重大事情，允他我要做这些重大事情。第二项是。主动权在于总统当选人，他认为有重大的政策，你现在要推动的现任总统要推动的重大政策，我有一些意见，那我可以表达，透过交接小组直接向现任总统表达 ，OK 了，这样就好了。那至于说表达了之后，你要听我的话还是我听你的，我觉得这个就会，如果你要再定哈，又会陷入争议啊。等于是我们这个立法的目的达不到，达不到我们立法的目的。我们这个立法的目的不是要来决定说现任总统你要做什么，要经过程序，要经过当选人的同意。我这个不是我们的立法目的嘞。如果是这样，那等于是听那个当选人的、啊，那不是这个意思啊，是要让当选人语文国政表达意见，然后让。节制也让当选人哈，你这个时候不是只有你说了算，所以只到那边就让他表达意见就好了，后面不要再至于有争议，争议交给全民呐、啊，因为你有这个机制，你会开会嘛，你一定要协商嘛。当当选人提出来说我有意见，你不能不理他哦，这个时候一对一啊，啊办出来以后就全民公决了嘛。哦，谁讲的有道理，谁就会得到民意的支持，不用再去限定说啊，如果有争议，你要听我的话，或是我听你的，或是听立法院的，听一个第三者的，这个叫做立法院，这个哦更乱了，如乱了啊！立法院已经可以针对行政院，我们现在已经在做，就是说行政院有重大
决议，他每天都要来立法院，所以立法委员针对行政院的限缩，哈，这个看手机的限缩是没问题的。那你再拿到这个总统交接条例来，要来用立法院来限缩，或是隐含、隐喻限缩总统的权力，用立法院来限缩总统的权力，那个更乱。所以我觉得后面就把它去掉就好了。跟各位说明一个状况啊，因为我的意见啊，这个我先离开主席的位置，我跟各位说明我个人的意见啊。我觉得立法院作为一个处理这个重大的争议性的政策的解决的一个机制啊，因为本来这个预算是立法院通过啊，政策立法院负责监督。那各位可能都没有去设想一个状况，就是我们现在都假设这个总统啊他会连任了哈。那万一一个状况是总统连任失败，现任总统连任失败，也就是有可能就这个重大的这个政策啊，在选举的时候的争辩是现任总统跟总统当选人之间，因为我们现在状况，这个马总统不是参选的这个候选人啊，所以他涉入这个争议的比较没有那么直接，哦，他有可能啊，这个直接就造成某一个政策造成冲突，可能变成选战的一个焦点，哦，那么好，选完了之后呢，这个总统连任失败的这个总统，现任总统他为了证明他没有错，他坚持要继续执行这个政策，这个是很有可能发生的，因为他是选战的两兆其中之一啊。那如果是这样的一个状况，他可能这个总统所坚持的这个政策，有可能是跟最新交接之前这个政策已经完成了，他可能就是一个在那个有时效性的一个政策已经完成了。那如果是这样子的话，为什么不给他一个争议解决的一个机制呢？如果立法院的所代表的多数民意跟总统当选人的立场是一致的，那就不应该这个现任总统或者他这个中央的这个行政机关就不应该听现任总统这个一意孤行的意见啊，难道不是应该这样吗？所以我知道这个包括林委员的考虑啦，但是这个并没有把权力给总统当选人，而是把这个争议解决交给民意机关去做处理，并不是总统当选人说不行他就必须要停下来，并没有这个，我们的到目前所有的这个协商的条文嘛，并没有这样的意思。我想各位应该也很清楚，是不是？我不晓得这个亲民党周成委员您的意见呢，你对这个我们一直到现在只剩下，好，那我把第九条啊的条文啊，容我再念一次啊，也请包括李俊毅委员跟这个周成委员可以再听一次啊。第九条的第一项，总统及中央行政机关就重大政策、特别预算缔结条约或签署台湾地区与大陆地区人民关系条例锁定协议前，应先咨询总统当选人之意见。这是第一项，这个部分没有争议。第二项呢的前段，总统当选人就重大政策预算得拟具书面意见送交，送第四条锁定交接小组，并由交接小组协商之啊，这个第二项的前段大家也没有意见啊。若经立法院的这个大家有争议的是后段的部分，第二项后段，若经立法院院会决议者，中央行政机关应即依其决议办理，就是照着立法院院会的决议办理。好，我再问一次啊，各位同仁对于这个修正动议有没有意见？好，有意见，那有意见我们就来处理了，好不好？那我们就有意见我们就表决了，这真的没有办法，只剩下这个条文，只剩下这个部分了。好，那我们就好，还要再协商。好了，那我们再休息协商，好不好？好。我们休息十分钟，到10:50，我们到10:50来处理。
还可以要求政党协商，所以表决也没有什么特别意义，蛮困难协商的，而且要放一个月、一个月这样放出来。就是说他去二十个多，我们还是可以把他拉下来。有人会来的。如果你不来，碰到。我知啊，所以有经验，我没你，我可能碰问题，尽量容易，所以你就做做，还是丢啊。所以大家真的就是在讨论，他那强迫哦，他那这这多啊，那是有争议，总统当年那个现任。要比例来，反正都看乱。他来判决，好像怪怪。宪政制度上，那基本孩子。